好，我同步补充一些其他的讯息啊。越共新任总书记苏林刚刚上任，这个一把手上任之后的第一次出访，永远是非常有意义哦。他选择哪些国家去哪些地方见哪些人，他的决定出来了。8月18号，他要前往中国大陆访问2天，要跟中方的高层见面。越南这个角色很特别，目前我们看到美国啊、中国啊都在极力争取哦，他做出了一些选择。先讲一下这个好了，我觉得还蛮感慨的哦。今天我们看到前日军731的部队哦，那这位老先生已经94岁了，看起来精神非常好。他叫清水一男，他已经抵达了哈尔滨，抵达了这个遗址哦，然后他要揭发很多事实，因为他要来赎罪。在他14岁的时候，被这个强制征召到军队里面，然后进入了这个731部队。那731部队大家知道，在中国大陆进行了各式各样惨无人道的人体实验。他就揭发了部分的暴行。他说他亲耳看到过，亲眼看到过胎儿啊、婴儿啊、幼儿啊各种器官呐、头颅破半呐等等的标本，也证实日本战败之后呢，确实把带有鼠疫菌的老鼠给放了啊，非常的可恶。那这个大陆也首次公开了侵华731部队的鼠疫实验的一个最新罪证，那到这里要来赎罪，那他对于日本来讲就是个罪人啊，日本都在骂他，你为什么要去？不过他今年已经94岁了，他在乎什么呢？14岁开始，这个深深埋在心里面的这个痛苦，到今天终于可以说了出来哦。委员怎么看？我们不得不对这位清水英男呢表达高度的崇敬。他14岁，到今年90几岁，还愿意为日本人一再掩盖、一再说谎、一再拒不承认的侵略中国的罪行，做出道歉、做出忏悔，啊，而且还不断的讲说没错没错。对。作为一个日本人，清水英男要出来证实有这回事，是要有高度的勇气，因为他就是731部队。我当然，因为他年纪小，不是什么大官呐、他也做不了什么决定，他就是打打杂、跑跑腿的小兵嘛。可是日本政府跟日本人现在都是想要把它掩盖，所以对他就反而恶意相向。我讲一下他的一些叙述，我看了自己是蛮触动的。他说当年他年纪小，但他在当时他就看到这个瓶子里面泡着胎儿啊、婴儿等等，他当时就在想为什么人类可以这么残忍。后来他回到日本成家之后，他自己有了孩子，他说他每天晚上呢都会被这个婴儿的哭声吵醒，就会回到当时这个惨状啊，所以这个噩梦在他的心里一直萦绕，萦绕到现在94岁忘不了。对，这一定是很深刻而且很惨痛的一个记忆嘛。而他是有良心的人，有良心的人才愿意面对事实，有良心的人才有这个勇气啊，走出来告诉社会大众是什么。那因为他本人身历其境，所以日本人面对这样的一个证人，毫无回避的空间，所以就会把怒气跟怨气呢撒在他身上。幸好对这号人物，因为有一个强大的中国在那边呢，日本人也不敢造次啊，要不然啊，日本人早就把他盖黑头布做掉了。对啊，他事实上表达这种意见不是今天第一天，他以前中年时代就有讲过这个事情哈，然后。这个到目前为止啊，这个日本政府要掩盖731部队的罪行，而731部队的资料现在二次大战后都送到美国去，作为美国生化武器研究的资料啊。美国人也许从中获得很多很多的好处啊，包括研究的成本代价，但这是中国人的血汗的代价。对。我觉得这句我真的很震惊哦，在这个战争中间做了各式各样的残忍人体实验，但是在战败之后，把那些带有鼠疫菌的老鼠全部给放了，对啊，真是坏透了哦。所以这一幕呢，由这位这个日本老兵，他要亲自到遗址来
进行忏悔，他个人的赎罪啊。那但是到此刻为止呢，日本还是不认。还有一个我觉得很有意思，上个礼拜我们稍微讨论了一下啊，这就是这个美国的海军驱逐舰在西太巡航的时候，赫然在关岛附近看到了多艘中国的海军军舰，还有这个俄方的这个海军军舰在这里部署。然后这个美方呢就在脸书上说，哎呀，我们在中俄军舰在这个海域部署期间，我们在保护关岛。关岛就是美国家门口嘛，中俄军舰已经开到你的门口来了，所以蛮敏感的。那这个呢，在脸书披露之后立刻把它删掉，正是因为删掉，信息含量奇大无比，所以事情闹大了。美国第七舰队发言人又出来讲，双方的互动是安全而且专业的哦。这句话好像就好像有点多余，开到你家的家门口真的是很没面子的一件事。我觉得第一个哈，就是陆舰到达英国，这个叫做跟这个红湖号对，他应该是去参加俄罗斯的海军节以后回来的，从波罗的海回来的，然后经过英国那边，然后当然来讲的话，那英国来讲当然紧张啊。问题是说他现在关键就是英国派出来这艘的四里号来讲的话，他吨位比他小一级，对不对？胶作号来讲的话有7000多吨。那他这条军舰只有2-3千吨、那摆拍在一起的话，真的是很难上得了台，不能看、哎。对对，英国来讲，那种自尊心伤害是大。英国当初就是最大的海权国家嘛，那对英国整个国家来讲的话，那个自尊心的伤害是无比的强烈。所以说，英国网友才会在那边说，航行自由真的是一件很麻烦的事。你要派出多少军舰来才能够在一起，然后大家才能够摆出那种场面。但是我觉得更严重的是，中美这一次来讲的话，在海上的相遇哈，其实虽然说是一件小小的一件事情，但是显示出来的后续整个海权的板块的移动是很强烈的。第一个，这艘军舰来讲，第七舰队他发言人讲的这个是中俄共同航行的这次的事情发生的，那代表什么意思呢？中俄航行舰已经到了你关岛地区去嘛，就已经突破你第一岛链了嘛。那英国在这边，当然他讲说专业且安全，就是双方来讲的话，我们大家互相拿望远镜看看，互相打个招呼，要不然嘞，那意思没有。但是问题是说，他只能讲这种话，因为如果说是在没有互相没有敌对意思之下，你可以来，我也可以来啊。那我试问一下，就是说，如果这件事情真的是如此来讲的话，那我们台湾的第一岛链战略地位还在不在？就美国的立场来看的话，那人家都已经不管是我们刚刚讲的山东号，对不对？已经到了西太平洋。那这次来讲的话，他已经到关岛地区去。对，我们台湾那个时候，大家认为最重要一件事情是什么？这个艾森豪讲把台湾当作一艘，这个不是麦克阿瑟讲的，是台湾是这个岛链上面的一艘不成的航空母舰，对不对？艾森豪认为说是台湾就是这个瓶子上面的一个塞子一样，就那个塞子是什么？就堵住中国的海军，不要让你的海权扩展到。所以最近不是有一位这个美国学者写了一篇嘛？他说不要浪费时间在保护台湾上，对对不对？那现在关键就是说，台湾我们原来地位就是协助跟日本这个，跟日本跟下面菲律宾来讲的话，将中国堵在这个第一岛链里面。那现在如果说他都已经到了第二岛链，那我们台湾的战略地位还在不在？其实我觉得这件事情来讲的话，包括美国刚刚战略学者提到的那篇，那美国川普不管是川普当选之后，或者是说这个美国后续来讲的话，他们会不会认为说你台湾还没有这么重要的战略地位？因为武器装备已经改进发达了嘛。对，那以前在那一篇里面写的就是台湾没有大家想象的这么重要。对，那台湾重要性第一个就是，日本的这种航运来讲的话，它要经过台湾海峡。那如果说大陆来讲以后来，我不会对你日本有任何一个威胁，你石油该运就该运嘛，你这个航行该走该走，就跟现在南海一样，大家都航行自由，它不会去为难你日本。那其他在军事上面来讲的话，他就堵住你，不要让你往西太平洋来做发展，对不对？你海军来讲，你不要到西太平洋去。那现在他已经跨过台湾了，已经到达那边，那你美国拿什么措施再把中国再堵回去呢？我觉得现在武器装备发达，没办法，因为这个跟这个又相关嘛哈。大家都说我变漂亮了，其实是气色好，肌肤保湿做得好，气色自然漂亮。
我选择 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因为它用国际芦荟协会认证高品质的库拉索芦荟，含有大量的粘多糖体，类似于玻尿酸，可以帮助锁住皮肤水分，让肌肤长时间保持水嫩，还运用 TTS 技术增强芦荟的生物活性，修护舒缓日晒后的各种不适。KS 皇家呵护芦荟保湿舒缓凝胶，帮助您随时拥有水润肌、好气色，呵护您，呵护全家人，专属你的 KS Royal Care。